大家好，我是电脑王阿达。最近呢，疫情开始慢慢解封了，相信各店家都蓄势待发的准备重新出发了。那在这段准备的过程中呢，不知道大家是不是都已经帮自己的店里安装了什么新的设备呢？虽然说每个店家可能需要升级的方向不同，但总有一个东西是大家都很需要的，那就是网络。当你进到一个店家的时候，他有没有提供一个无线网络，当然也会让许多人觉得这间店很便利。因此啊，不论你是小店面、小公司，或是家庭内需要多一点的有线网络，又有无线网络需求的朋友，今天阿达就为大家来介绍一款结合了有线网络扩充以及无线网络延伸的最佳帮手，它就是 Aruba InStayOn。 这套系统呢，有分为许多机种，但简单的来说啊，其实就是分为扩充有线网络的分配器，再加上转换无线网络网络分享器。那其实如果是你自己买了分享器与网络 AP 的话，也是可以做到类似的效果。但如果想要一个非常方便的统一管理界面的话， Aruba InStayOn 的解决方案一定是你的最佳首选。首先呢，我们先来看看 Aruba InStayOn 的分享器哈。那在 Switch 的选择上呢，它有分为8 port、16 port、24 port， 并且还有分为有无网络供电的 PoE 版本，所以它总共有6款可以选择。好，大家看一下，这就是8 port 版本，主机、变压器，还有一些说明书。那我们今天呢，这台就是8 port， 然后不带 PoE 的这个版本。它主要的差异就是在于说啊，有些网络监视器它可以透过 PoE 去供电的，所以它就不需要再为监视器去准备一个电源哦。你在选购的时候就要特别注意。好，接着我们继续来说说 Aruba InStayOn 的一个无线分享器。那在这整套解决方案中啊，新增设备的操作与设定时，它都可以透过一个自动寻找，或透过 InStayOn 去扫描设备上的 SN 条码做设定。那在无线 AP 部分呢，则是可以透过连接用户数的多寡来做分类，它最多有50个装置、75个装置跟100个装置等等。而且啊，它还另外加了一个 WiFi 5跟 WiFi 6的版本，使用者可以依照你自己的需求来做选择。我们今天要为大家开箱的是这台可以连接50个装置的 AP11。 那我们现在直接开箱。那 AP11 呢，它是一个设定上相当单纯，那使用却很万用的一个无线分享器。它的部分其实很简单，它其实就是一个网路口加上一个变压器，就这么简单。那如果你是购买 PoE 版本的话，连变压器都不需要，可以更方便的使用。那另外呢， AP11 它附赠了几个安装的一个配件，第一个就是这种，它可以让你方便锁在轻钢架的固定片。另外一个呢，就是方便你锁在墙壁上的一个固定片，安装起来也非常的简单。讲完了基本安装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怎么轻松的进行管理设定。在软体设定部分呢，分为两种，一种呢是用电脑网页进行设定，那另外一种呢是直接透过手机 APP 去设定。那通常其他类型的产品网页版的设定会复杂许多，虽然说啊可以进行更细部的设定，但其实对于小店家、小公司来讲，需要的是一个简单化的流程。那这一点呢， Aruba InStayOn 就设计的超棒。在网页的设定部分呢，我们直接看一下，设定是跟 APP 是一模一样的，认真来说是可以透过手机就可以完成，不需要再打开电脑。当然我们两个都带大家看一次。首先在网页的部分呢，你需要的是这个网址。那进去之后呢，先注册一个账号，那这样呢你就可以登录网页或登录手机都是使用这个账号。那接着呢，就开始设定新增装置。那基本上你只要按照它的一个步骤是往下走就好了。在设定新设备的时候呢，跟我刚刚讲的一样，非常的方便。整个流程啊，大概只需要3分钟就搞定了。那设定完成之后，接下来我们可以进入管理界面。管理界面呢，它是用大区块来做区分的，主要呢有网络状态、连接装置、应用程式、装置状态等4大区块。当然还有一个是告知你目前设备状态的一个仪表板，如果我们使用手机 APP 开启的话，它也会是一个4大区块加仪表板的设计。个人会比较推荐大家使用手机去设定，会比较方便一点，毕竟说看起来会比较直觉，而且又中文版界面。相信呢，对许多不熟的一个 user 来说呢，有中文化的界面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友善的。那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仪表板的部分。那仪表板呢，就是我们经常看到的一个叫做装置状态的部分哦。一切正常的话，那当然就不需要再另外做设定，如果有问题我们才需要用到这四大区块去做设定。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网路状态的一个部分。
点进去就可以看到 Switch 跟无线 AP 的一个部分，那它可以分别针对两者去做一个更细部的一个设定，包含了 DHCP 的伺服器设定啊，网络安全啊，网络接入部分呢、啊，还有一个网络流量分配。那在无线 AP 的部分呢，则是可以再透过另外的设定，像无线频段的选择啊，再透过、非常直接的一个操作流程，可以大幅度的简化复杂的设定。那在连接装置部分呢，则是可以看到连接用户的一个使用状态。如果说有一些流量流氓啊，就是一直在使用大量的流量的时候，你也可以直接针对他们去做阻止，相当的便利。那在应用程式的部分，则是可以直接帮你分析两边网络的一个使用状况，而且是直接性的帮你做分类，看是要用在哪方面的一个网络内容。当然了，如果是在家中使用的话，你还可以另外监控你家的小朋友是不是有乱点一些什么奇怪的网站，然后你可以来做限制。那最后呢，则是一个装置状态的部分，可以针对装置去做细部的设定，无论是韧体升级啊，各 PO 的状态讯息啊，还有调整连接测试，还有重新启动等等，都可以在这边设定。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无线网络的测速部分，我们在无线 AP 旁边去进行测速，由于 AP11 的最高速度呢为 GB， 因此我们摄影它的最高网速大概是 500Mbps 跟 250Mbps 的一个环境，我们实测呢它大概是跑到了473跟 232bps。 接下来我们走到隔一座墙的一个厕所门口，再进行一次网络测试，实际的速度呢为 260Mbps 下载，还有 96Mbps 的上传，衰退的比例大概是 50% 左右，那用起来认真说还是相当的舒服的。接着我们来总结一下，基本上呢网络的设定只要简单快速就是最好的设定。Aruba Stay On 呢直接整合了一个 Switch 跟无线 AP 的管理界面，并且可以透过手机就能进行更细部的设定。在安装跟设定方面呢，都有对着新手超级友善的一个简化界面，即使你是不常使用的一个使用者，都能轻松的完成设定跟管理。无论这是对于小店家、小公司，或者是家中需要接电视、电视游戏器、接视讯盒，都相当方便。在无线网络越来越需要的世界里面呢，稳定的有线网络反而又变得非常的重视。那么有完整配套的 Aruba and Stay On 的网络解决方案，值得你看一看，在这边推荐给大家。我是电脑王阿达，如果喜欢这段开箱呢，记得帮我按赞、订阅与开启小铃铛。我们下个影片见，拜拜。